大家好，今天我们看一台这个美的变频空调主板，这是一个挂机主板。这台机器的故障呢，就是在它的机器上呢，外风机不转，然后压缩机可以转一会儿，大概转个几十秒钟吧，然后就断电。而且呢，在它的机器上呢不报故障，外风机是刚要转。感觉动一下就不动了，然后这块板子呢，现在已经修好了。这块板子，就说一下这个维修过程吧。拿过来之后呢，测试呢，用这个测试仪测试呢，它是报这个E7故障。E7故障呢，就是这个直流风机这个失速或者说是模块损坏。它这个直流风机模块呢和这个压缩机模块工作原理大概差不多，它有这个也有这个电流检测，有这个转速检测。像这个故障呢，首先我们要检测这边这个模块这边的，它也有这个六路信号，六路信号有6颗150的电阻，这个一开始就要测这个。如果这个电阻有某一颗有问题呢，也会造成这个故障。但是这台机器呢，测了之后呢，这边电阻是没有问题的。然后还有这个自举升压电容，这3颗电容呢，如果有问题也会报这个E7故障。这边测了没有问题，这边测了也没有问题。由于一开始呢，这台机器没有找到图纸，所以说直接代换了一个模块。模块换完之后呢，故障还是一样。最后找到了图纸呢，这个故障就比较简单了。那它到底是哪里坏了呢？我们看一下图纸。它这个呢，风机电流采样，这是2个风机电流采样。它这2个角呢，一个是这边是一个20角，一个是19角。它这个是没有这个运放的，它是通过2颗电阻这边直接到的 CPU。这边应该 CPU 内部呢是一个运放电路。它的故障就是这2颗电阻。这2颗电阻呢，其中有1颗损坏了，就是这个 R97。如果说是这2颗电阻如果有损坏的话呢，也会报这个故障。这2个是上拉电阻，这边是一个供电，这边是个5伏的供电。结果找这颗电阻呢，找了很长时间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它这个标号和这个主板不对，只有这个 R97和 R98这个电阻这个位置号不对，其他呢我都对比了，应该都是对的。就是这2颗电阻，这2颗电阻呢，在图纸上看呢，这颗呢是 R97， 这颗呢 R26是对的，这边 R38是对的 ，R98对应的是 R21，所以说这个找这2颗电阻找了很长时间。它的工作原理呢，就是这边通过这2颗电阻，然后加到 CPU， 这2颗电阻是上拉电阻，这边接的是5伏供电。坏的呢就是这2颗电阻，对应图纸的呢就是这个，我看一下 R26， 对应图纸呢就是这个 R26这颗电阻和这个 R98， 这2颗电阻坏掉了。这2颗电阻坏掉之后呢，它造成这边是 CPU 是几角，这个我没有去查，它造成 CPU 这边的引角的电压没有。正常这边这个引角电压是 2.5 伏，应该这个也是 2.5 伏才对。这边是 AVDD 供电。这2个电阻呢，阻值已经变成无穷大了。好，下面呢我们通电试一下，这边风机和这个压缩机已经接好了。可以看到这个风机已经转了。好，压缩机已经转了。好，那本次视频就到这儿了，感谢大家观看。